机观看的朋友呢，记得分享到朋友圈、微博和 QQ 空间，可以让更多的小伙伴们看到我们的周周一。接下来给大家演唱今天的第一首歌曲，带来一首《北京烟火》送给大家。每个蜗牛都有自己的壳，就连蚂蚁也有小小的窝。山海街上霓虹闪耀万家灯火，我只要你点亮一盏灯等我。外面世界数不清的诱惑，有人变了，有人依然执着。每个平凡的人都像我们一样，来不及看风景，在路上奔波。忙忙碌碌的生活，我们像个陀螺，拥挤的公交车中有梦想盛开着。爱情不是图画里美丽的空中楼阁，深爱之后降落，才你有样的生活。终究流逝的时光，我们聊得出什么？充溢的青春里还有个社会挡着，生活教会了我们什么叫知足常乐。只要有你陪我，就是最美丽的烟火。这首歌叫做《北京烟火》，是我们的搭配歌，欢迎大家走进991。喜欢听主播唱歌的，上方有个小良心，首先会帮我点一下，编码在这里，直播中是勾一勾，谢谢。外面世界数不清的诱惑，有人变了，有人依然执着。每个平凡的人都像我们一样，来不及看风景，在路上奔波。忙忙碌碌的生活，我们像个陀螺，拥挤的公交车中有梦想盛开着。爱情不是童话里美丽的空中楼阁，深爱之后降落，才你有样的生活。终究流逝的时光，我们聊得出什么？充裕的青春里还有个社会挡着，生活教会了我们什么叫知足常乐。只要有你陪我，就是最美丽的烟火。忙忙碌碌的生活，我们像个陀螺，拥挤的公交车中有梦想盛开着。爱情不是图画里美丽的空中楼阁，深爱之后降落，才你有样的生活。终究流逝的时光，我们聊得出什么？充裕的青春里还有个社会挡着，生活教会了我们什么叫知足常乐。只要有你陪我，就是最美丽的烟火。只要有你陪我，就是最美丽的烟火。这首歌叫做《北京烟火》，送给大家。然后欢迎大家走进991，听歌只来991，全天24小时好歌不断。手机观看的话呢，记得分享到朋友圈和微博以及 QQ 空间，可以让更多的小伙伴们看到我们的991。喜欢主播的呢，手臂上方有个桃心，可以帮我点一下关注。电脑这里直播通知帮我勾一勾。接下来带来一首男女合唱的歌，一首《爱如星火》送给大家。一点一点慢慢靠近我，在耳边轻轻对我说，再用你温暖的手抱紧我，说不会再让我难过。
叫做爱如星火，是一首男女合唱的一首歌，可能唱的有点高。一点一点慢慢靠近我，在耳边轻轻对我说，再用你温暖的手抱紧我，说不会再让我难过。看一遍一遍花开花又落，我依然执着的爱着，在星光浪漫红尘的诱惑，人在大风雨难割舍。我们的爱情就像点点的星火，你无时无刻不在温暖我。真心的相爱不怕刀山来阻隔，有你在身边就快乐。我们就像熊熊的烈火，它烧出一幅天辽和地阔。真心的相爱不怕花开来折磨，我们就是最美的景色。我们的爱情就像点点的萤火，你无时无刻不在温暖我。真心的相爱不有你在身边就快乐。我们的爱情就像熊熊的烈火，它烧出一幅天辽和地阔。真心的相爱不怕花开来折磨，我们就是最美的景色。真心的相爱不怕花开来折磨，我们就是最美的景色。好的，这首歌的名字叫做爱如星火，爱如星火，送给大家。好，欢迎大家走进这周一。下面呢，到了我们的点歌环节了。来看一下今天给大家准备了5首歌。我们第2首歌昨天唱过了，然后我忘记更新了。我们今天把第2首歌换成孟婆的碗啊，也是一首情歌。第1首歌呢鸭子，第2个孟婆的碗，第3个呢奥利给，第4个呢那么骄傲，第5个我等到花儿都谢了。打出前面相对应的数字，最后一个小伙伴可以获得官方这周一的 VIP 一枚，倒数5个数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管理哥哥禁一下言。今天的幸运儿会是谁呢？奥利给，恭喜老黑获得了官方这周一的 VIP 一枚。这首歌是我们MOC 立国的歌，奥利给。好有声调，稍等一下，这个是首男生的歌。好，那接下来一首奥利给献给大家。大家喜欢991的可以帮我分享一下，喜欢主播的呢，上方有个桃心，可以帮我点亮一下手机用户。电脑在这里，直播同时可以帮我勾一勾。接下来一首奥利给献给大家。Let's go， 我的小宝贝，让你的爱对我肆意妄为。时光如书，岁月如流水，青春的小鸟一去不再归。天王盖地，虎豹它乘着水，我的青春要一幕奥利给，给的人生才有自由味。亲爱的姑娘，我要泪你在。奥利给，我自由内幕，我的爱，只有你能给。青春的岁月，千万别荒废，我要陪你闯荡，一起去飞。奥利给，我自由内幕，在
我的小宝贝，让你的爱对我肆意妄为。时光如梭，岁月如流水，清晨的小鸟一去不再归。天王盖地虎豹，它追着谁？我的青春要一路奥利给，给你的人生才有自由味。亲爱的姑娘，我要对你醉。奥利给，奥利给，我自由内幕。我的爱，只有你能给。青春的岁月，千万别荒废，我要陪你闯荡，一起去飞。奥利给，我自由内幕。在我心中你最美，让你的爱大胆把我围，我们一起大声喊奥利给。太没气了。还有100多秒的时间，大家帮助来点了点一点，谢谢。上方手机用户帮我点亮一下 ，Thank you。电脑在这里，直播通知哥一下。奥利给，我自由内幕。我的爱，只有你能给。青春的岁月，千万别荒废，我要陪你长大，一起去飞。奥利给，我自由内幕。在我心中你最美，让你的爱大胆把我围，我们一起大声喊奥利给。好了，这首歌叫做《奥利给》，献给大家。还有就是几十秒的时间，那接下来给大家带几句这个桃花运献给大家吧。关注没有点的，大家帮我点一下关注。如果说不会点关注的，可以搜索我的名字，我叫杨大爷。奥利给啥意思？就是给力的意思啊。我们明天再见啦！关注点一点，在这里，电脑在这里，直播通知哥一个，还有麦上的主播都有点关注一下。我们明天再见。风吹桃林满树花，喜鹊枝头叫喳喳。过园的哥哥呀，走了桃花运，姐妹3人都看上他。哎呀呀，走了桃花运，姐妹3人都看上他。大姐看上他人才好，二姐看上他有办法，小妹妹看上他勤劳能致富，伤得脸上都羞答答。拜拜！如果不会点关注，搜索我的名字，我叫